坏消息，凯迪拉克 CT4 和 CT5要停产了。好消息，停产之后会换代。根据凯迪拉克外媒公告表示，现款的 CT4 和 CT5将会在26年底停产。公告下面表示，下一代 CT5将继续生产，并且依旧是内燃机，也就是燃油版车型。整了半天是虚惊一场。不过 CT4 的离场是板上钉钉的，因为这份公告里面只看到了下一代 CT5的消息，没有下一代 CT4的消息。CT4 作为凯迪拉克 ATS 的继任车型，有着更好的操控和更短轴距。不过它也有一个致命的缺陷，就是空间太小。在国内的市场，你可以没有操控、没有动力，但是不能没有空间。10几年前强入 BBA 到国内，该加长还得加长。再看看宝马3系和5系标轴和长轴的销量占比，就说明一切了。